而且我跟你说，似乎有点圆，什么？我的脸变圆了，真是不敢休息。没有，你的错觉。皮诺雅，是微脸圆，微圆，没有啦，很小。你看，哇，好小，脸好小哦。遮刘海遮法术，好小，你看。没有啦，哦，没有，绑起来就会变，绑起来才变小。我这边的刘海太长了，绑起来就变小了吧？是不是？绑起来就变小了。所以呀、啊，收回，脸没有变圆，脸没有变圆呢。我是不是很少绑马尾？因为也不是啊，我是会绑马尾啊，只是就是马尾很容易看不到吧，就是。但你们好像蛮喜欢马尾，我其实在家会绑啊，很热的时候。对，真的，你喜欢我绑起来了，那我下次可以考虑绑起来。你们都喜欢马尾是不是？赶快下定身血，快点下定身血！谢谢主持主持，你们都很喜欢马尾 ，Ben 也喜欢马尾。谢谢 Frank 的玫瑰哦，包包头，包包头自己绑超难的。邻座同学的 feel， 为什么你邻座同学是长我这样子？邻座同学是长这样，所以你们对邻座同学都有一个那个怎么说？美好的形象，你们都有一个美好的形象。我自己喜欢的，其实我对发型我都喜欢的。我发型我就是好看就好啊，发型我都喜欢。绑马尾比较年轻，绑马尾比较年轻。你看，所以我的脸没有变圆吧？那是错觉，微错觉，我的脸还是尖的，是不是？有没有？